好，大家好，我姓盛启流这样子啊。我学 Force 是我刚毕业，就是那个台湾工业技术学院刚毕业的时候，那我的学弟接了那个研究发明社，然后就是邀请的，好像是周老师还有爽哥到工业技术学院去办活动，那我就去听。听了以后，我就去买了那个 Force 79乳林那个 Force 79，一看就感觉非常的喜欢，就是觉得它那个好像很 user， 就是很互动性蛮好的，所以我就觉得说我就说看一看，我觉得这个语言大概我会跟一辈子，我不想为什么会这样想，但是他当时有那样的感觉。那后来到了中科院。因缘际会，就是因为爽哥他们那个曾庆堂那个核研所，每个礼拜五下班都会有个研讨，我们就到他们办公室去。那经过每个礼拜这样子接触之后，就是那个时候爽哥也写了，这 Force 79上写 Apple Four， 我们自己定义了一个 Apple Four， 对，然后写了那个 C， 好，那我就借那个 C 去了解它里面的架构，就比较又深入一点，但是我只是了解而已，没有真正用，就是我真正用的机会很少，因为工作的关系。但是我一直还是蛮喜欢它的。到回国之后，再上网看一看，还 Force 还有活动，我就慢慢又回过来接触。那当时是每个月爽哥都一直就是很有纪律的保持每个月的这样聚会，虽然那个时候我们。发现说，每次这个 Force 聚会好像真正讲 Force 的，好像没有那个 topic 有关 Force 好像没有超过一半，都在讲我们目前自己有什么新发现这样的。但是大家还是好像保持一个热忱，还不让这个火断掉这样子。那我觉得服饰其实是蛮好的语言，只是也许在目前的 programming 的这个行业里面，它没有办法那个变成主流。那不过我觉得它还是有很可爱的可以学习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至少在教育的电脑资讯教育的这个领域来看，我觉得它还是有个机会的，所以我希望能够把它持续起来。现在可能要缺的就是一些好用的教材，可以让青年朋友能够很快的去透过简单的。这个 programming 就可以让一些东西硬体动起来，让他有些兴趣这样。谢谢。